有点想哭的感觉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Miss Michelle Bang， 欢迎回来我的 channel。今天我要拍摄的主题就是老公的前世情人。我相信很多人都知道什么是前世情人吧？生了个女儿就是老公的前世情人，生了个儿子就是老婆的前世情人，所以我的女儿就是我老公的前世情人。唉，这真的是一个非常心痛的经历，这是每个母亲都不想发生的事情吧。但是我现在就正在经历着，而且是每天都在经历着。事不宜迟，我们现在直接进入主题，我就带你们去看看什么叫做前世情人，走吧。我来跟妮妮玩，是看你是看我还是看你 ？OK？ 可以啊。妮妮，妈妈。妮妮。啊？为什么你一直看爸爸？你没有看我。啊？你看哪里？哎呀！你看爸爸笑得那么甜呐、啊。哎，小咪咪。Where are you？看那边，咪咪，看妈咪，看妈咪，哎、欸，你看哪里？哎、hey, ，哇！咪咪，那你们，嗯、啊，要不要？要不要？来，来，来，拿起来。他都没有跟我笑。饿了，不要玩噻。不要玩。不要讲话，不要笑。笑什么？笑什么？没有笑过啊。嗯，很美，要笑。你的美呢？讲多多。点。点点点点。OK， 放那先，乖，啊，乖，放那先 ，OK。乖，看来先。乖，看来先。乖。有有有有有。小咪，小咪。小咪奶奶。你在看哪里呢？给睡。不要笑了，不要笑了，吃了。给睡觉了。不要笑。睡觉，不要笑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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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，OK， 睡了，不要讲话了，不要讲话了，夜了，不要讲了，不要讲了，我熬了，熬了 ，OK， 累了，眼睛关，累了，累了 ，OK， 不要讲话了，睡觉了，小米，嗯，乖乖睡觉了，小米乖乖睡觉了，给妈咪笑一个。下一个睡觉好吗？小米，小米，咕咕咪 ，Hello， 咪咪，叽叽叽，好了 ，Hello， 哥 ，I love you。虽然我时常被忽略，但是爱女的心却是有增不减。我相信很多父母都一样，父母都是世界上最伟大的人。现在这段呢，是我送给我女儿的话，有点想哭的感觉。你以后长大可以看到这个视频，知道爸爸妈妈是多么的爱你。虽然怀孕生你下来照顾你是真的很辛苦的经历，但是我相信这是人生的一个过程。看着你一天天长大，现在的我只想好好的教育你，让你成为一个不同凡响的人。希望你以后是对这个社会有贡献的人。我的坚持，我的努力，可
可以帮助到你以后未来要走的路。人生的道路有很多要学习的地方，请你跟妈妈一起学习，我们一起学习到老。希望你平安健康的长大，可以一起陪我们到老。我也不懂要说些什么了，妈妈爱你，永远爱你。我觉得有同感，记得将它给转发出去，让更多人看到这个视频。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，记得给我按个赞，我希望可以得到500个赞，拜托拜托，多谢你们的支持。如果还没有跟随我 Facebook 和 Instagram 的朋友，记得赶快现在求求你们跟随我，在那里我会时常分享我生活的趣照，希望你们也喜欢。如果你还没有订阅我的频道，现在马上点击按订阅的按钮，每星期五星期六晚上9点我都会准时为你们送上我的视频。